深圳内的免费露营地，市区驾车40分钟，地方非常大，轿车也可直达，有树荫有草坪，可以露营过夜，可以野餐烧烤。小河里有很多小鱼仔，可以给小朋友钓。露营地旁边就有免费公厕和淡水，四周都是山，非常清静，也不会扰民。单人出行、全家出行或者团建都非常适合。2公里外就有商店，也可以叫外卖。导航平山石溪河谷，请自觉带走200%的垃圾。文明出行，无痕旅行。